朋友们好，今天我们更换一台苹果 X 的后玻璃哈，我们看一下这台手机的外观磕碰非常的严重，这应该是经历了无数次的摔伤造成的。我们看一下电池的健康，电池健康提示维修还有78。这个朋友要求更换后玻璃和移植一个高容电芯。下面我们开始拆下底部螺丝。目前苹果13系列和14系列更换这个圆的后玻璃，我们可以恢复手机的气密性。我们看一下这台手机能不能给它恢复。现在我们准备拆开屏幕，因为它这个后玻璃已经损伤哈，我们没有办法用那个专用的工具去拆使用这个工具是可以达到一样的效果。好，屏幕已经打开，我们戴上静电手环，开始打开屏幕，里面还是非常干净的哈。虽然外观不咋地但是里面非常干净。好，现在我们准备拆下屏幕，先保护一下面容组件，拆下挡板的螺丝。这台手机是更换后玻璃和这个移植一个高容电芯，我们先给它进行这个后玻璃更换的工作。拆下挡板，拆开电池排线和屏幕排线，然后我们再拆开这个听筒排线挡板的螺丝。取下挡板。好，现在我们准备取下屏幕。更换后玻璃我们需要把这个喇叭拆掉，还有震动、卡槽、主板、摄像头，还有这个电池及面容组件都需要拆掉。拆掉以后呢，我们还需要把这个残余的电池胶给它清理干净。因为我们在拆卸后玻璃的过程中，需要使用风枪进行加热，避免高温对这些部件造成损伤。几颗适度的防水胶也要给它清理干净。我们再擦拭一下，清理完成。接下来我们准备拆下后玻璃，先把这个镜头圈给它切一个豁口。X的这个镜头圈它是铝的哈，比较容易取下来。取下镜头圈，下面我们开始拆下后玻璃，使用风枪300度配合刀片，一点点的把这个后玻璃给它清除干净。苹果 X 这一款机型这个后玻璃它这个胶比较顽固，清理起来非常的费时间，而且这个温度的话一定要把控好。边框四周它是塑料材质的如果温度太高，吹的时间太长的话，容易把边框吹变形，把塑料吹变形。好，现在我们一点点的把这个后玻璃给它清除掉。如果看到这里有同行的话，有什么好的方法，大家可以互相学习一下。但是在苹果后玻璃这个更换的这些机型中，苹果 X 和苹果11这2款机型后玻璃还是比较难清理的。好，现在我们用刀片把四周的这个胶给它清理干净。这是我们清理完之后的效果。我们再用这个点胶机对这个后玻璃进行点胶。我们使用的是这个树脂胶树脂胶它不容易在后玻璃上产生痕迹不容易有印记。好，现在我们扣上后玻璃，再次检查一下。我们再次检查一下，看一下严丝合缝，里面我们也已经清理干净。接下来我们开始装回主板、震动、喇叭，还有这个卡槽、后置摄像头及这个面容组件，然后我们扣上所有的排线。打紧固定螺丝，每颗螺丝都给它打上固定的扭矩。苹果全系列更换后玻璃，我们都是采用拆机的方式拆机更换小孔的后玻璃。我们接着把所有的螺丝都给它打上固定的扭矩。好，下面我们再把主板的固定螺丝也要给它打上固定的扭矩。主板和其他部件已经安装完成。下面我们准备移植电芯
一次电芯就是把原装电池的这根保护板排线取下来。我们用这个陶瓷剪刀取下保护板排线。下面我们取出我们自己品牌的高容电芯。一次电芯就是把这个排线焊接到新的电芯上面就可以啊。我们剪到相应的长度，然后用激光点焊的方式把它点焊在一起。好，点焊完成，我们用这个绝缘贴纸给它进行第一遍的保护，然后我们再进行第二遍的保护。电芯已经移植完成，给它贴上一张圆的电池胶，再给它安装一个电池的保护板。现在我们准备扣上电池，扣上电池。放入到电池按压工具里面，来回按压3遍。按压的目的是让电池更平整和机壳接触的更牢固。电池按压完成，我们取下电池的保护板。电池已经安装完成，接下来我们给它贴一张全新的防水胶。接下防水胶的第2层保护膜，我们准备开始安装屏幕，屏幕也已经清理干净。扣上屏幕排线及听筒排线，清理一下，开始装回挡板。同样的方法，先把螺丝打到固定的位置，一会儿我们再给它打上固定的扭矩。现在我们准备打上固定的扭矩。挡板已经安装完成，我们揭下防水胶的最后一层保护膜，准备开始扣上屏幕。扣上屏幕之前，我们再次检查一下，确定没有问题，我们开始扣上屏幕。下面我们放入到防水胶保压工具里面，进行30秒的保压，75公斤的平均压力，保压30秒就可以。保压完成，我们拧上底部螺丝。然后我们再次测试一下这台手机的气密性啊，看一下在我们维修完之后，能不能给它恢复原有的防水防尘性能。开始抽真空，压力达不到，手机没有恢复哈。我们检查一下手机的外观载，看一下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发现是底部这个机壳断裂，底部机壳断裂造成的，缝隙非常的大。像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就没有办法给它恢复气密性了。通过刚才气密性的检测达到那个数值，防尘是没有问题的。下面我们再看一下电池的健康，电池健康已经恢复100哈。下面我们再给它清理一下这个尾插里面的灰尘里面的灰尘还是挺多的。有时候你充电接触不好，就可能里面有灰尘造成的。好，再次清理一下这个松化网、喇叭网还有尾插里面的灰尘。都要给它清理干净。寄修的每台手机不管客户有没有要求，这些灰尘我们都要给它清理干净。好，听筒网的灰尘我们也要给它清理一遍。还有这个静音键的灰尘。我们再次清理一下屏幕，给客户贴一张这个全新的钢化膜。寄修的每台手机我们都会给客户贴张全新的钢化膜。因为在防水胶保压的时候，需要把钢化膜揭掉。我们再看一下，这是我们换完后玻璃之后的效果。我们用这个水珠测试一下，非常的顺滑。朋友们能看出这个后玻璃是什么材质的吗？好，现在我们装回卡托。这是客